啊，抱歉，我刚刚又切断了，所以陈能尧的已经讲错了的第9讲的第2部的音感训练的12自然音程表的第6个视频。抱歉，刚刚被切割断。那我刚刚讲到下半部，那你会发现，一样这也是7度 ，C 到 D。C 到 D 是2度，可是 D 到 C 因为它颠倒过来，所以它就变成 CD 这样是2度嘛 ，C 到 D 的都 CD E F G CD 2度，可是 D 到 C 它是 D E F G A B C， 所以它是变成绕了一圈才过来，所以它是7度啊。那公式就是9减原来的那个度，就是颠倒过来的度数，大会变小，小会变大。颠倒其实就是所谓转位啦，有一个专有名词叫转位啊，因为大变小，小变大，增变减变增，啊，你就会发现，还是可是都因为有7个音开始的嘛，自然音程只有7个音，所以它还是会有7组，所以你看见红色的1、2、3、4、5、6，少一组在这边红色的，对，好，那一样的2度红色的，好。我现在一样颜色的，其实它是互为颠倒的关系，好不好？那一样也是六组，差一组在这边。好，那再来是这个橘色的，一样，你看，也是你也会弄出来，比如1到 G 是3度，就 C 到 E 是3度，所以这样都是3度叫里程数，都 OK。不过这样子只有1、2、3、4、5组，还差2组是在这里。33，我现在去圈起来这样，可以吗？那橘色的下半边橘色的，其实它就是刚 C 到 E， 它只是1到 C 颠倒过来，那一样用那公式9减刚刚的3就变9减3就变6，大变小，小变大，所以这样一样出来啊。那不够的会在这边，好吗？那蓝色的也是这样子你看4跟5是不是9减4 5，或9减5是4，互相转位颠倒那你会发现是1、2、3、4不够的还在这边3个我不圈了，因为再圈起来你会有点 confuse 就1、2、3，好吗？那一样4个不够的在这边1、2、3，好吗？所以你会其实就是49种。好，可是我们这样子是没有，我们是没有去考虑大小增减的。对不对？大小因为这2度，这一行都是2度，但这边的2度有的是大2，有的是小2我说过2度有全音跟半音啊。那咪发每个调的咪发，也就是以 C 大调的 E F 这里这一组这一个 E F 这里这个是半音，它跟他们是不一样。我如果有对。就是我应该有什么办法把它涂出一点让我涂这样我用红色的写好，红色的字写好。这边的这个2度是半音的2度，小2度，好吗？那当然也有咪发是小2度，提哆也一样嘛，提哆就是C大调就是 B 到 C。B 到 C 这里，这个2度也是小2度，那其他都是大2度，好吗？可以吗？所以它会有2组，总而言之，它会有2组的小2度。我刚刚就一开始要用红色写，这样写有点乱，也就是自然音程会有2组的小2度，那还有5组，因为全部有7组，然后剩下7组的，5组的那个。7减2 5组，全部有7组嘛，那扣掉2组，剩下5组就是大2度，就是全音啊，可以吗 ？OK， 不过如果是纯律的话，大2度又有分大的大2度、小的大2度那个你有印象就好，你不要现在先不要弄，免得你会乱掉，好不好？可以吗？OK， 好，那其实就这样好。那回到我们那个，因为我这个视频主要是要讲刚刚那12音程表，也就是说，刚刚那个表，其实你会发现，其实就是这里，只是这边是刚刚是用什么站到什么站，那现在是用里程数来列的。我们假设
我们假设每一个就是每一站到每一站距离都是一样的，对，好，那你就会发现有12个距离，12种距离，好吗？哦，有12种距离，对，那你就要，那这里是把它列出来，3到4其实就是刚刚的1到 F， 啊，跟7到就咪发啦跟提哆是小2度，就我们刚刚我用红笔写的这个我说应该要用红色笔写的这个跟这个。啊，其他都大2度，其他就是这个大2度这一行，可以吗？其他的就是这一行，第2行，啊，那这第2行，那这2行加起来其实就是完整7组，也就是刚刚用红色的这个2的地方，啊，再加上这个红色就7个，可以吗？啊 ，OK， 那你就会发现，你用这方法，你就可以把所有的都腾出来。那你要记住这东西，你要想办法去记住，啊，就是大2度，就是咪发，其实就是3、4、7、1啊，7、8啦，3、7、1跟8是一样的，啊，3、4、7、1，那其他的就是这3、4、7、1是小2度，我讲说小2度半音啊，哈，那其他的全音大2度。我等一下讲到其他的，你也是要记住，你也不能说就是其他每次用推算，不要用推算的，只要记住。我随便给你，我给你 CD， 你就要知道是大2度，好，比如 GA， 就收到拉，你要知道大2度，而不是每次都要用推算的，好吗？好吗？我们不是要学建构式数学，好吗？就是要记住，好吧？不过那个是比较2度比较容易啦，应该很容易就可以注意到，那3度也一样。你会发现大3度有3组，就是1、4、5，其实有主要3和弦呐，就是每一个调的第1个音、第4个音、第5个音去堆叠3度，也就是 C 大调，就是它的哆咪啦跟法拉啦，每个调的哆咪法拉跟手提，那有 C 大调就 C、E、F、A 跟那个 G、B 可以吗？你去堆叠，好吧？那剩下来的就是小2嘛。我说7组扣掉3组，剩下4组，好吧？但是我说过，剩下来的你不能就剩下，你还是要去记住，你要记住2、4、6、7开始的，2、4、6、7每个调的2、4、6、7，也就是瑞发每个调的瑞发拉 T 开始堆的。往上堆3度的都是小2度，而且还要不只是要这样呢，也不能推算。我说你根本就要记住每个调的发到瑞到发啦，你要记住每个调瑞到发，咪到嗦，每个调的拉到哆，每个调的拉哆是小2度，每个调的西瑞是小2度，你都要这样记住，好吗？那我说过这个怎么记，你自己想办法去记。但是一个最笨的方法，也是最万用的方法，所有人都适合，就是你不停的去誊写这种东西，对，而且不要只是照顺序的誊写，你可以自己随便抽一个音，第3个音如果是5度，往上5度是什么，你就去看，这样随机的这样，你会慢慢越来越熟，好吗？那以此类推，其他的，你就会发现4度增4，这个你现在就记起来好不好？增4减5都只有1组，所以你要记住，就是每个，你看从法手拉 T， 法手拉 T 是不是都全音，对不对？它中间没有咪发跟提哆嘛，没有这2个，所以法手拉 T 每个调的法手拉 T，C 大调梁就是 F，G、A、B 这个是增4度，对，4度是不是会有一个半音，对不对？增4度就没有半音，全部全音，所以这组记住，那其他的就是完全4度，好吗？我刚说其他你要记住啊，你不能都是其他这样子，你要反应才会快，好不好？好，那一样的，你减5度，你会发现是从 C 哆的 C 开始 ，C 哆来咪发，你会发现是减5度，有2个半音 ，C 哆是不是有半音？好，那咪发半音，所以它会2个半音，所以它比较小一点，因为它有2个半音，会比标准的纯5度会小一点啊。那记住这一组，其他的就是纯5度。可是我说过，其他不要其他，你还是要把它记住啊。那6度一样，你会发现，6度
小6度3组，大6度这4组，好，那7度的话，小7度2组，大7度那个有5组，好，全部还是有7组，对不对？好，7组，这两个并起来7组，这两个并起来7组，这样这两个所有的7度还是7组，所有的6度这两个合起来还是7组。好，可是我刚刚说过，其实6度3度有互为颠倒的关系，2度跟7度有互为颠倒的关系，我刚刚说过对不对？然后9减原来的就是颠倒过来的，好，那大会变小，小2变大，所以你会发现大2，你看看小2度有2组，对不对？那它颠倒过来就是43跟17，所以9减2是7，所以变大，所以大2度也是2组 ，OK 吗？所以这个跟这个最上面这个是互为颠倒的，那这个跟这个是互为颠倒，对，那这个大3，其实我应该先写小3再写大3，对，这样会比较好。我这两个应该要对调。好，那你会发现这个大3会跟什么？大3会跟小6是互为颠倒的关系。我这样写刚好误打误撞，这样写蛮好的，刚好是这样。然后小3跟这个大6是颠倒的关系，所以他们两个数量是一样多的，对。然后这两个是颠倒关系，那这两个是颠倒关系。我这样写反而误打误撞被我写对。好，就这样，好吗？那不管怎么样，你就要把它记住，好吗？每一个调，第几个音到第几个音是什么度数，你都要记住，或是每一个调，就是的某一个度数，从哪一个音开始，应该要到哪一个音结束，它是小3度，或是某一个度数了，好吧？要记住，好吗？好，这个叫做12自然音程表，好，那我就讲12音程自然表讲到这里，好，那我预告一下接下来的视频，就是这个东西，因为这个目前我是不分调的嘛，对不对？就是不是不分调，就是假设它是某一个调的嘛，我就用1、2、3、4来代表，对，用手调唱法来代表。好，可是实际上你还是要应用到某一个调上，所以你要每一个调都会去把它写出来啦。每一调，比如 C 大调的3/4是 B3/4是 EF， 好，7/1是 BC。那如果是 D 大调的话，你会发现它是 E 大调，如果是 E 大调，你会发现它是 E 大调的第3个音是升 G 嘛，所以它的咪发，它的3/4是这两个 G 跟 A， 它是 G 跟 A， 然后这个是它的，所以我这写反了，我应该把它颠倒，让你们会乱的。应该先写 GA， 再写 DE， 然后这3/4这个7、8这样3、4、7、8，每一个调你都把它写出来，对。总而言之，最后的结果就要让你在读谱的时候，你自己在读乐谱的时候，你一看到2个音，你就要立刻知道那是什么音程啊。讲白了就这样子啊。我为什么要整个这样的训练，就是让你一看到某2个音，你乐谱上2个音，你就要知道这2个是什么音程。最后就是要做这个，对，那因为自然音阶，对，那刚刚这个是，对。就是最后就是要你可以某一个音起来这个好，但是因为这个是以 C 大调去做的，可是音乐实际上它不是只有 C D E F G 啊，它也可能升 C 什么别的调就升，所以其实最后它应该是12跟12的全音程表，其实它是12跟12的全音程表，对，好 C 到 C 到 D， 但 C 当然也可能到升 C 啊，对不对 ？C 到升 C 就是半音。不过这是变化半音，我们先不管什么变化半音上面，我们先用纯律的概念用平均律的概念，它就是半音，好吗？全音程表。那你把这个最后结果，其实最后结果就是这个表，这个大的是12乘12的表里，任何一个组合，一跟你讲，好，你就是你在5件多芽菜里，5件母大芽菜，你看那个 D， 好，随便到一个 G， 你立刻就要反应它是4度，讲白了就这样子，好。如果一个 D 好 ，B 等于1点好，到 A 好 ，B 到 D 到 A， 你就要马上反应它是5度，像我这样很快，好 ，OK 吗？
哦。OK， 你要像我这样，那这样子你去想5度怎么唱？哦，哆咪咪嗦，哦，5度其实就是像哒哒滴哒哒哒哒哒哒滴哒滴滴哒哒滴滴哒，这就是5度。那你就这样一唱，你就可以自己帮助自己音准，可以吗？讲白了就这样，这是为什么它跟音感训练会有关系，好吗？哦，所以其实我也等于把12，我刚刚说我本来还要去做一个这个表，我这等于是把这介绍，那我就不再录视频，基本上就到这里，好不好？好，这为什么会有关系？就这样，所以你先把这个了解记起来，然后透过这左边半为基础，你每一个调，每一个你常用的调，4升4降的先来，啊，从我们拉曲子常用的调性，你都去把它写出来，那写出来，你就会发现，其实你是在凝聚这个12乘12的这个所有的东西。那这变成你12到12的所有东西，任何2个你都可以立刻反映出，你都可以立刻反映出那是什么度数。那其实你平常就只要唱好那个度数，因为度数不多嘛，自然音程也才12种度数嘛。你像我说过嘛，你就找一个曲子啊，像我大3度的，我都找了咪哆咪哆咪哆来去唱嘛哈。那小3度我就用拉哆来咪律秀是拉哆嘛。啊4度乘4度我就用那个什么东西，我就找一首曲子你熟悉的乘4度的你就唱，对，这样你就可以自己帮助自己音感了，更不用靠老师，对，哦，好吗？因为一般那种 OK 就是4度我都用手哆你呢手哆就4度嘛，哦哆，哦，那5度你就用嗦哆啦发咪哆瑞，那个就是5度。或者哆咪嗦，或是我刚刚说的那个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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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哒，跟嗦哆啦是不是一样，对不对？哒哒哒那5度嘛哈，那6度你就找一个6度的嘛，看你什么曲子有6度啊？像那个就是像我以前古典吉他嗦咪哆嗦，不，从嗦咪是不是6度？咪到嗦是3度嘛，那倒过来就练6度。不过这是大6度了，好，你就找一个大6度的，6度。大6度的，那你再找一个哪个曲子看小6度，你就把它唱。那你每次一看到这边，你知道它是小6度的，你就拿一个你以前会唱的那小6度的去对那个音程，相对音程，相对音感，那你就可以没有靠钢琴，你直接用试唱的就唱得出来，好吗？好，那这种动作你如果常常做，你会越来越厉害啊。到后来你会变成直接就反应了，好吗？那7度也是一样，你就找一个那也可以靠和弦来帮忙啊。除了找一个曲子以外，你也可以靠和弦啊，因为我们常常哆咪嗦，我们很容易就唱起来嘛。因为和谐音程，你看哆咪嗦哆，那哆咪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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咪哆哆咪咪哆，其实是大3度啊。那咪嗦咪嗦咪嗦就有点像拉哆，不一样，其实它是不一样的，但是你可以先姑且把它当成是一样，先这样子。好吗？就出来了，这样子出来的，至少你的音准就可以像老师们那样准。不过这样还是不完全正确啦，因为为什么我刚要提到说2度也有大2度来讲，全音也有大2度来讲，因为那个位置不一样。譬如说哆到发是4度，对不对？哆来咪发是4度，好，那嗦到哆也是4度，嗦拉提哆也是4度，但其实它在音乐的感觉也是不一样的。对，所以你如果这两个都唱一样的话，对你拉起来就会像老师们一样准，可是那个音乐性不会好。这就是为什么绝大多数音乐系的人拉琴你都不会觉得很好听，对，你就会觉得哇好深奥，好厉害，可是你不会觉得很好听，因为他们没有把音乐的味道拿出来。音乐其实虽然都是4度，都是在这个表里面，都是这个橘色，比如都是3度，但是3度里如果都是2度的，我们刚才2度来讲哈，都是黑色的这个字，2度没有，我们把这个去掉，这个小2度还有这2个去掉啊，剩下这5组1、2、3、4、5，虽然都是2度，但2度其实这5组里还是有分大一点的2度跟小一点的2度，大的大2度跟小的大2度，那其实那个情感感觉会是不一样的。如果是有这样的，你就会有调性中心了。那你这样你唱歌的出来就会好听。我这边所以说为什么音感培养我已经讲了嘛，对不对？可是为什么要好听的音乐的音高要素？就为什么有的人拉起来音好像准准的，就是一般人听准，可是就是不会这么好听。
你看我拉琴，其实我拉琴也没有说真的很准音，可是人家就会觉得不难听，而且好像觉得我很准音。其实就是因为我有把我有调性中心啊，我有把高一点的、低一点的2度有拉出那个味道，所以就算有些音不准，大家也不会对 ，OK 吗？就是我刚说的嘛，哆瑞跟瑞咪，哆瑞咪，哆瑞瑞瑞咪，哆瑞跟瑞咪，你不觉得那感觉是不一样的吗？哆瑞感觉好像比较远一点，两个句啊，瑞咪，哆瑞咪，瑞咪，瑞咪，瑞咪好像比较近一点，你有没有觉得？哦，那咪发当然因为更近，因为它是半音啊，哦，那全音哆瑞咪发发嗦发嗦发嗦，你有没有觉得还蛮远的？发嗦跟发嗦嗦发嗦啦嗦啦嗦啦，你有没有觉得又比较近一点？就是它它那感觉是开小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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对，所以如果一个音你唱起来是比较开的，对，譬如说那个 D 跟 E 来讲，你唱的是唱起来的，你如果拿 C 大调的 D 的唱法去唱成，就是 C 大调 D 是它的第2个音，第3音，它的 Re 跟 Mi， 对不对？你把这里，然后去唱成，如果它在这2个音在以 D 大调，它是它的哆跟 Re 嘛？所以其实 C 大调的你都是唱 D 跟 E 了哦，你都是唱 D 跟 E， 可是它在就是我用写的哈，写在这边嘛，比较知道我的意思。都是 D 到 E 的音，但是它在 C 大调里，它会是它的哆到 Re， 但是它在它 D 大调里都是 D 到 E 哦，可是它是 Re 到 Mi， 可以吗？都是 D 这样的 ，C 大调它是不是它的哆到 Re？ 可是 D 大调的 D 是它的哆。抱歉，我写反了，那个，我写反，抱歉，它在 D 大调是它的哆到 Re， 抱歉 ，D 大调这里你看哆到 Re， 然后它在 C 大调的 D 是不是它是 Re 到 Mi？ 那我说 Re 到 Mi 的其实比较小的小2度，小的大2度，然后哆到 Re 是大的大2度。所以其实那2个感觉是不一样的。所以如果你直接把C 大调的 D 跟 E 就是它的 Re Mi 的感觉去唱成它的话，你会觉得怪怪的。对，解决感也不会好，音乐的调性中心的解决感也不会好。这就是为什么很多的老师，音乐系的老师，他们拉琴又觉得不会很好听，弹吉他一样不会很好听。对，因为他们那个些微的频率是错的。好，那如果他们，那大部分老师都是这样，所以他们这就是为什么他们可以不分调性的所有的 C 都唱成哆。你一般老师的教学是 C D E F G A B， 他根本不管什么调 C 全部都唱成哆。他们为什么可以这样唱？因为他根本没有调性中心。对，所以他们用这种方式训练成年人会被他们搞混。因为我们成年人，我们虽然音感没有这么好，但是也不是真的没这么好。其实我们